作业了。退休的教授代写作业了，100%正确。走过的路过的不要错过啊！哎，小同学，教授，怎么个代写法？一位两百，不限量，保证100%正确。不告老师吧？我诚信经营，你放心，不告诉你们了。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小意思，我下午过来拿。好嘞，走了。找钱了，代写作业了。哎，教授，写完了？写完了，拿着。哎呀，谢谢教授，再见。不谢。慢点行不行啊？教授代写作业？对，一位两百，不限量，而且100%正确。哦，不限量。对。行，那我回家准备一下啊。不就是没钱。教授作业了。这教授，我来了。哦，哎，教授，哎，给你钱，写吧。小同学，你怎么这么多作业？啊，这不中学吗？作业多，你先慢慢写啊，我回家再拉。啊，小意思。你总是提出问。上 ACDC， 你却骂我是烂泥。我只想保持本色和少年的心气。我淋着十一月的雨，听你骂我没出息。为梦想做上了自己，也不要平庸的喘息。我要的并不在这里，你给的答案没意义。此刻我怎么？小同学，要不我给你200块钱，你把作业拿回去吧。不行，我作业还没写完呢。你这200不是不像量吗？写，写。教授，你咋成这样了呀？这些年人家写作业把我熬的呀，快把我挂了。小伙子，要不你走吧。没办法呀，你这划算吗？你真不走呀？哎，教授，我走，我走。哎，媳妇儿，尝尝看自己家腌的猪啥味道。哎呀，你这手艺光闻着就香。哎呀，多吃猪皮，胶原蛋白，吃的皮肤好。哎呀，真好吃。老公，咋了？咱俩逛街一点都不像亲。不是，怎么就不见了？反正就是不像。哎呦，别讲究那些，是夫妻就行了。吃吧，吃吧。要不你给我整一身情侣装吧，咱俩一起穿。不是，买那情侣装的钱，那还不如省下买猪饲料呢，你还能吃肉。啊、哎呀，妈呀！人家就要穿情侣装。哎，停！不，别闹了，非得要穿情侣装是吧？
我给你整一个，保证是市场独一无二，仅此一件。哦，行，现在就去弄。走。媳妇，这情侣装咋样？是不是世界上独一无二，仅此一件？对，够潮流不？够。别人走大街上一眼就认出咱俩是情侣了。嗯。老公牛不牛？牛逼。走，咱们到大街上逛一圈，顺便买个猪饲料。行，走。虹が向こうに何があるのか、誰も知らない過去の世界か。今天放开吃，放开喝，来干杯！哦，干干干！吃，吃！哎今天晚上就唱歌。你们怎么又来了啊？怎么回事呀？我一不在就上天。媳妇，你怎么回来了？回来看看你，看你干的好事。你看看你带的这群朋友啊，你谁呀？穿那么花里胡哨。媳妇，这我朋友，你留点面子。看看这朋友咋结交的，你是留点面子哟。磊哥，你在哪？你又来蹭饭了啊？你家酒不好喝，还不滚？解释解释，咋回事？不是你这不是不在家吗？我就找朋友。不在家你就乱来了，啊？看看你天天把这家整的乌烟瘴气的，还得收拾。以后再叫朋友来，零花钱别想要了。还不滚！啊！媳妇儿，你走多远呀？一天。太久了，我会想你的。别这么说。对了，别带你那群狐朋狗友过来喝酒了啊！嗯。记住我说的话，等我。一会儿咱俩回来。好嘞！啊！哎呀！喂！啊，二哥咋了？宝泉啊，我媳妇不在了，你赶紧过来跟我喝酒。哦，不去了，我怕你媳妇吃了我。啊？没事，你来吧。不去了，挂了啊！哎，磊哥呀，二平啊，什么事儿呀？我媳妇跑了，你赶紧过来跟我喝酒，我酒都准备好了。啊，我就不去了，我还是长点心吧，挂了啊。哎，老马，喂，二平哥呀，啊，我媳妇今天不在家，赶紧过来跟我喝酒。叫我喝酒呀？哦，不敢去呀。这宝泉跟光磊哥都告诉我了，说你媳妇特别厉害，我也对我的生命安全负责任，是吧？挂了。居然没人跟我喝酒。三个终于坐全了，来，宝泉儿先跟你干一杯。磊哥，你也先跟我干一杯啊，来。哎，
老板，你坐那儿干啥呢？你是不是偷懒呢？来来来来，干一杯。来来来，吃吃吃吃吃肉。来，磊哥，你不是爱吃肉吗？来吃个肉。宝钗，你不是爱吃海鲜吗？来来来，吃 吃海鲜。马哥，你减肥是吧？你就是吃个这叫啥来着？啊？呼。哎呀，老公爱喝酒，真是谁也挡不住呀，哥。